《易经》是我国最古老的一部占筮之书，以乾为天，坤为地，水雷屯，山水蒙等64卦，却反映特定环境下的人生哲理及大自然的运行法则。《易经》也因其神秘性与算卜能力而为后人追捧。本节课，先生将带领我们探讨《易经》这本传世之书，尝试去理解其文化产生背后的时代环境。我们今天讲《易经》，《易经》是中国传统文化有符号表征的思想源头，因此《易经》是理解中国传统文化之根的一个思想铺垫。但是讲《易经》课，通常有两种讲法。我们在社会上见到的最普遍的讲法，就是把《易经》讲得极为神秘，讲得极其深奥。这个讲法有助于加固其神秘性，以便产生心理暗示效应和算卦功能。那么《易经》还有一种讲法，我们在社会上比较少见，就是它不但不去加固它的神秘性，反而竭力去消解它的神秘性，也就是探究易经文化的发生学渊源。我们今天讲课按第二种讲法讲，因为只有第二种讲法，你才能知道易经文化在中国东亚大地上得以发生的根由。那么《易经》确实是一个很神秘的远古思想章本。那么什么叫神秘呢？首先大家要理解，一切神秘文化甚或一切神秘现象，其实是由于信息量太低，你无法探究其究竟，才会产生神秘感。那么由于人类早年文明初期信息量偏低，所以我们现在回头看人类原始文化都处于神秘期，或者都表达为神秘状态。比如人类早年的文化都是宗教文化，都是神秘文化，人类早年的历史都是神话史，或者表达在神话传说之中。我再举个例子，比如改革开放前的中国，比如今天的朝鲜，被西方称为神秘国度。它之所以神秘，是由于它对外释放的信息量极低，故而产生神秘感。所以请大家记住，任何神秘现象是由于信息量偏低而产生的一种疑惑现象，这种东西叫做神秘。那么也就是说，对神秘的态度可能导出两种结果，一者是对由此引发的神学或玄学之崇信，另一个结果便是引起对此类无知的好奇、疑思与深究，即引动无知革命。前者止于浅层应用和思想僵化，造成信主或信命文化；后者纵深于本源探问和底层认知，造就哲科与理性思绪。因此我们今天讲《易经》，回归理性探究，追寻原始易经神秘文化的发生学渊源。请大家注意，由于这个讲法跟普通讲易经的一般讲法大相径庭，别有异趣，因此我希望大家按照我今天讲课的方式理解易经，因此我今天讲课的重点绝不在算卦。
那么《易经》是一部天书，所谓天书就是看不懂的书，但《易经》是一部天书，不是由于它过于高深，恰恰是由于它过于幼稚所致。什么意思呢？要知道《易经》是发生在东亚地区的前文字符号系统，也就是在中国3300年前甲骨文都没有发生以前，最早最原始的非文字符号系统。要知道我们今天的人类整个思想体系和文化建构全部基于文字符号。我在前面讲课讲过，只有文字符号的发生才能引导和建构思想的伸展。亚里士多德曾经说过，语言是思想的符号，文字是语言的符号，而人类的思想是在符号系统上运行的。因此我们今天看一个前文字符号，我们的思想跟它完全无法对接，这就导致易经文化变得极难理解。前文字符号是比文字更幼稚、更简单、更原始的符号，它所承载的信息量一定要比文字系统小得太多，因此它绝不是由于过于高深而难以理解，而恰恰是由于它割断了我们的文字桥梁，使得我们和它的意境难以沟通，由此造成易经变成天书，变成被今人看来格外深奥而无法探究的一个底层的原因。大家知道我第一节课讲文字和思想的关系，以及符号系统对东西方思想的影响，我请大家再进一步理解这件事情。要知道文字本身一旦发生，它构成思想的基础和思想运行的脉络，可是文字本身是有自己的内在规律的，也就是说文字并不直接就是思想。那么文字作为一个自发系统，它在运行的过程中也会按照它自己的内在结构要求而有所伸展和蔓延，从而构成文字对思想的反作用力。请大家听懂这一段，这就是为什么西方哲学经历了三个阶段。我在讲西哲课的时候讲过，第一叫本体论阶段，也就是直接追问外部世界的本源；第二叫认识论阶段，也就是当追问到一定程度的时候，意识到你所追问的世界都是你精神统摄内的世界，因此如果你不知道你的精神和感知怎样运作，你就没有资格追问外部世界。于是西方哲学从本体论转进到认识论。那么当代第三期哲学在西方发生了一个重大转向，叫语义论转向，或者叫语言论转向，也就是西方哲人发现，当你追问感知和精神以及思想是什么的时候，你发现人类的思想和文化都是运行在文字符号上的，而文字符号是有自己的内在规律和内在规定的。于是转向对语言和语义本身的追究，成为追究思想运行脉络的一个重要研究方向。这就是西方哲学第二次转向进入第三期所谓语义论转向的原因。我讲这一段话是想告诉大家，我们当今的思想和文化全是在文字符号上运行的。当我们面对一个不在现代或者不在人类文字符号上运行的原始思想系统的时候，它架构不清，
内涵不明，由此产生神秘感和深奥感。请大家理解我这段话的意思。他再一度说明，《易经》不是因为太过高深而难于理解，而是由于太过幼稚而难于理解。因为我们今天的人类文明已经进入中年期。那么大家知道，整个地球上的现代智人是在东非同时发生的，他们的文化分化是由于迁徙到不同地理物候条件之下，在原始时代对生存环境的影响造成的这种分野。那么人类作为现代智人，它的总体智力水平其实差异甚小。而古埃及的象形文字5500年前发生，古巴比伦的楔形字文字或者类似于象形文字的符号系统4000年前发生。那么中国在3300年前甲骨文没有发生以前，中国人的思想水平或者智力生物发育水平和环地中海地区相近，但它没有符号系统，却面对的是同样的世界，是以同样的智力覆盖这个世界，于是逼迫着它在文字符号无法发生以前就出现了一批前文字符号系统。这个前文字符号系统发生的时间，我们现在估计至少比迦金文要早上千年之久，也就是可以和古埃及、古巴比伦地区4000-5000年前的那个发生文字符号的时间对接。这就是《易经》符号系统的来源以及得以发生的原因。《易经》由于它是中国最底层的一个非文字符号系统上架构的最原始的思脉承载体，而我在前面讲课一再讲过，越原始越低级的东西越具有奠基性、决定性，因此易经文化就成为中国传统文化的最底层，因此它对中国后续整个传统文化系统造成重大影响。因此我们今天开易经课，我们的目的不在于仅仅讲易经，而讲人类思想史的发端。人类思想史发端的时候面对的是怎样的生存问题，这些原始思想和原始生存格局的对应关系，请大家牢牢记住。我一再讲，人类的任何文化都只不过是生存维护体系，都只不过是跟人类当时生存形式相匹配的精神覆盖体系。如果你要想理解易经，你就必须知道它对当年上古原始人类，对他们当年的生存具有怎样的维护效应。听懂这一点，你才能理解真正意义上的易经文化。这就是我们这一节课重点不放在算卦上，而放在易经文化得以发生的渊源上的原因。而且我们站在今天大信息量时代解读易经，我们会发现易经的后来的算卦系统其实表现出它的幼稚性。因此如果我今天稍微涉及一些算卦内容，你在听起来的感觉上像是我在否定它，甚至是在嘲弄它。可我再想说一遍，我讲课是中性的，没有好与坏的评价，只有所以然的探究。因此当我对算卦做另外形式的表述的时候，
我不含有否定和嘲讥的含义，我只是想说明，一个低信息量的符号思想系统，在信息量逐步增大的时候，它会处于怎样尴尬的境地。再则，我还想声明一点，人类今天进入科学时代，可我在西哲课上讲得很清楚，科学绝不是真理，它只不过是大信息量时代建构思想模型的一个基本范式。我再强调一遍，科学绝不是真理，而且科学今天也并没有穷尽世界上的知识总量。因此，当我今天讲课的时候，当我今天评论算卦文化的时候，我并不排除算卦文化和易经文化中所可能包含的其他解释，也就是我并不否定或者并不抵触易经算卦神秘文化的全部内涵。我今天讲解易经，并不表明我把易经文化全部解释完毕。我说这段话的意思是，我给算卦和信仰留出余地。易经文化发生在人类文明的初级阶段，符号所呈现的狭窄内涵在时代的转换后则显得意义不明。那么是否可以说易经已经过时，不再为今所用呢？下面先生就要引出在易经文化发展史上起重要作用的人物，这个人就是孔子。易经，请大家理解，我在前面讲课讲过，在中国文化中所谓经，都是指被孔子整理过的东西叫做经。因此大家一定要明白，易经这个东西最初发生的时候不叫易经，就叫易。它仅仅是在春秋末期，传说孔子曾经研究和整顿过易经，易这个文化，因此被后人命名为经。所以一定要把易文化和易经现象剥离开来。那么大家知道中国所谓的经叫五经，我下面简单解释一下五经。第一经就是易经，也就是易文化传说中被孔子整理过的状态，我们后面专题讨论。第二叫诗经，所谓诗经是周代各封国民间诗文作品的汇集，或者民间诗歌的汇集。传说孔子曾经整顿过它，筛选过它，并且以它作为自己授徒的教材，因此被称为经。大家知道孔子对诗经有一段原话，他说不学诗无以言，就是你不学诗经，你连话都说不好。这个话什么意思呢？要知道人类语言和文字的发生，只有达到由诗人可以以诗的精炼方式加以表述的时候，一个文字才进入成熟洗练和优雅的阶段。我举一个例子，大家知道俄罗斯这个国家真正建国是非常支持的，虽然它发源于九世纪的基辅罗斯，但是实际上它是在成吉思汗占据那个地方以后，俄罗斯公国最后发展出来的一个国度。也就是说俄罗斯真正建国是在十三世纪以后，也就是蒙古系统崩溃以后。因此俄罗斯的文字在建国以后才逐步形成，参考希腊文建立。俄罗斯最初的文字是非常古朴而粗糙的，
直到俄罗斯出现一个著名诗人普希金，俄罗斯文字从此才精炼化、优雅化，变成一个真正的高级语言。这就是为什么普希金在俄罗斯文化史上地位极为重要的原因。我讲这段话的意思是请大家理解，《诗经》的重要性来源于诗对人类文字符号的洗炼化和典雅化所起到的重要作用。这就是孔子以诗作为文学教材的原因，此为《诗经》。第三部经叫《书经》，所谓《书经》，就是指中国古代的第一本书，叫《尚书》。大家注意，在远古时代，在先秦时代，你只要说“诗”这个字，就仅指《诗经》；你只要说“书”这个字，就仅指《尚书》。就像你在那个时代，你只要说河，就仅指黄河，其他的河不叫河，叫水。比如渭河当年叫渭水，洛河当年叫洛水。你只要说江，就仅指长江，其他的江不叫江。因此古代只要说书这个字，均指书经。那么为什么它变成经呢？是因为书经上书，除少许传说中的夏商文献外，大多数是周初政府文告的记录。而我们知道，西周早年周公旦治理作乐，所以上书中表达了礼乐文化的政治含义和思想来源。孔子的学说只不过是对周公旦礼乐文化的思想整理，因此孔子当然就对书经上书格外看重。那么书经因此成为孔子文化的基石，孔子当然对他有过极多的研究，因此上书变成经。那么上书的重要性我再多说两句。我前面讲过，周代是中国真正意义上的封建社会的开端，周代的结束相当于中国封建时代的结束。那么西周早年是中国传统文化中一个社会政治文化基石得以奠定的那个关键，表达为民为邦本，也就是中国民本主义思想就发生在西周早年和上书之中。我在前面讲课曾经讲过，民本思想和民主思想的差别，请大家回忆。而且西周是中国早年政治社会文化以德治国的第一个章本。要知道，在那个时代以前，人类还不理解德和权、道德和社会纽带之间的关系。那么到了西周，在尚书中已经最早表达了法治社会出现以前德治社会的第一次思想整理。因此我们在尚书中会见到这样的话，说皇天无亲，唯德是辅；说天视自我民视，天听自我民听。这种以德治国、民为邦本的思想就发生在西周早年，而最初把它张扬开来的就是尚书。所以尚书这些话的含义我再重申一遍，不在于他宣扬了一个美好的道德，而在于他第一次明确提出法治社会发生以前人类社会结构纽带维系的那个方式和思想架构，这是他的价值所在，也成为孔子教学的最基本内容，这叫书经。再下来就是礼经。所谓礼经其实分三个部分，
也叫三理。第一叫仪理，也就是讲伦理原则和行为规范。请大家注意我说的这句话，我在前面一再讲过，今天我们把伦理原则和行为规范看作民间的普通道德范式，而在那个以德治国的天下的时候，这些东西就是国家政治道统。请理解我说的这个含义。第二部分叫周礼，其实仅仅指的是周代的官制，可见礼不仅是一个礼制道统，它直接就构成当年的社会官吏阶层关系。第三部分最重要，叫礼记，因此它是解释仪礼部分的，也就是礼乐文化的最重要的章本。那么礼记中还包括大学、中庸、乐记等等，大家听听它的名字就知道它在中国古代礼制文化中的分量。这些部分孔子加以阐发，构成儒家基本思想体系啊，这就是礼经。第五，春秋。我在孔子课上讲过，春秋只不过是孔子所在国鲁国国史的书名，由于孔子用微言大义的方式对其加以修订，被孟子称为孔子作春秋而乱臣贼子惧，也就是他后来成为规约中国政治社会生活的一个基本范本，因此也构成经，这就是五经。那么在五经的排列上，无论从重要性还是从时间序列上，易经都排在首位。排在首位的第一原因是因为它在时间上最前，而大家一定要明白，在时间上最前端的东西一定是对后面所有东西产生最大影响的一个泉源。我举一个例子，你读一下弗洛伊德的书，弗洛伊德讲一个人的精神张扬过程受最大影响的是你幼年阶段的精神挫折或者性压抑带来的精神变态。为什么你幼年期的任何挫折、任何精神压抑甚至生理压抑都会对你的一生的精神发展甚至心理平衡状态造成重大影响？是因为越前端越底层的东西越具有奠基性、决定性和稳定性。由于易经处在人类或者说中国人、东亚人文化最底层、最前端，因此它对中国后世文化产生潜移默化的重大影响。这些话是什么意思？我们在后面讲课中逐步展开。如果仅仅是简单的符号意义，《易经》可能无法流传至今。正是在孔子的研究和整顿后，易文化由松散的符号系统升级为精炼的语言系统，《易经》才能被称之为经。究竟这部流传3000多年的著作给中国文化带来怎样的影响？且听先生下节分解。